睡觉打鼾不只发生在成年人身上，其实幼儿也会打鼾的情形。而且国外有最新研究指出，这样的孩子可能比较容易出现过动、忧郁症，还有无法专心等等的行为问题。国内医生也说，幼儿拥有良好睡眠，的确能够提高他们的免疫力跟脑细胞发育。如果小时候睡不好，长大以后罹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也比其他人来得高。 有些家长看到孩子睡觉时在打鼾，以为孩子睡得很熟很好，但其实这可能是一种警讯。它本身是属于脑部发育没有那么完整，没有那么完全。那所以呢，在脑部里面发育不完整的话呢，它在所谓的睡醒的这一些的节律的控制啊，甚至在这个帮忙睡眠的这些脑的神经元的发育也都没有那么完全。 美国一项最新医学研究，针对11000多名儿童进行长达6年的睡眠状况分析，结果发现，睡着后呼吸会变得不顺畅的儿童当中，有超过40%会出现过动、暴力倾向、忧郁症以及无法专心等行为问题。而国内医师也表示，有睡眠障碍的幼童，除了容易发生呼吸中止，也会影响认知学习能力。若没有及时治疗，长大后罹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会比一般人高。 呼吸中止的人呢，他白天比较容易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开车会发生危险、莽撞的行为，甚至容易发脾气啊，甚至会导致他做一些事情没有办法很有效率、完整的做好。医师说，如果孩子每周睡觉打鼾超过3次，最好到医院进行评估检查，因为良好的睡眠能促进孩子的免疫力生成及脑细胞发育。尤其暑假期间，孩子常熬夜、上网或看电视，因此建议家长让孩子养成早睡早起的睡眠习惯，这样才有助于孩子的身心发展。记者赖淑敏、谢奇文台北报道。